好，四天连假的第二天，今天呢，感觉北部、东半部地区特别的湿凉。另外呢，中南部地区其实早晚也都偏冷。那要提醒大家哦，在外出的话呢，记得还是要穿暖一些。尤其呢，如果你要往山区，不管是要去等雪，或者呢是要去山上观光，一定要记得穿保暖一些。北台湾现在户外温度大约在14度，中部地区17度哦。那目前呢，阳光比较没有露脸，南台湾则是有阳光露脸，温度在21度。东半部地区偶尔有些飘雨，而在外岛地区大致晴朗，但是马祖也只有在9度左右。那我们从这个卫星图先带大家来看到，目前台湾附近呢，北侧跟东侧还是有些零星的水汽，整个的高压中心呢逐渐要从长江流域要出海了。接下来在今天下半天开始，冷空气要逐渐减弱，但是呢温度不会马上回升，要到明天温度才会一路的往上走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呢，在降雨的区域部分，要先提醒大家，主要呢是在基隆北海以及宜兰花莲沿海地区有些阵雨的机会，尤其要提醒在宜兰的山区目前有发布大雨特报，今天晚上到明天晨间这段时间，同样在宜兰的山区比较有机会出现较大的雨势。那我们来看到在各地的详细预测部分，接下来还有两天的连假，先来看到在今天各地的天气状况上面，云量偏多，在降雨的部分北部东部有，往山区走一定要注意要穿保暖一些。星期一到星期三这段时间，还有两天的假期的部分，温度是一路往上走，北部地区的低温呢大约可以回升个6度左右，但是呢东北部的迎风面以及东半部还是有些短暂阵雨。星期四到星期六，这个另外一波的冷空气又要移入了，因此呢温度的部分北部东部可能还会再降个两三度。来看到各地的详细预测了，北部地区明天的高温可以回升到19到20度左右，阳光也会露脸，中部地区天气的状况也会持续回稳，高温可以来到23度，南台湾明天在高温则是可以来到24度，东半部地区同样也是有阳光露脸的机会，但是宜兰有些阵雨，外岛地区阵风比较大，高温的部分12到16度。我是陈志根，从踩在风灾的摊方断桥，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，棚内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持续冲击火花，督促我报道真相。更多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